一台手术死了三个人，死亡率300%的手术，你见过吗？这不是电视剧，也不是电影，这居然是真实发生的事情。今天曾医生就带大家来了解这个故事。在19世纪的时候，那时候没有麻药，没有抗生素，也没有输血，那时候做手术讲究一个字，快。那么那个时候做的最多的就是截肢手术，因为那时候经常有打仗，很多人的胳膊腿受伤了，如果不把坏死的肢体切掉，那么就可能会爆发全身的感染或者是出血，患者就会死亡，所以不得不截肢。因为没有麻药，那时候做手术的时候就是几个彪形大汉把病人按在那里，然后外科医生举起大刀，咔嚓一刀下去，他的手和腿断了，再来一个烧红的烙铁烫一下止血，手术就结束了。所以那个时候要求外科医生一定要心狠手辣，眼疾手快，一定要下得去手。病人也不希望你在那里慢慢慢慢的锯他的腿，让他疼都疼死了。那时候的外科手术的死亡率啊，奇高，高达50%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做手术，只有一半的概率可以活下来。而且你看这个手术非常的血腥恐怖，但是还有人爱看。那个时候做手术居然是卖票的，而且是一票难求。你想想那时候的人多么的变态啊！这就是现实版的《电锯惊魂》。那么今天我们的主角是一位英国医生，叫罗伯特·李斯顿。他做手术最主要的特点就是快，江湖人称“小李飞刀”。江湖传闻，这哥们做手术切人一条腿最快只要28秒，而且每次做手术之前，这哥们都非常的兴奋，每次都大声的叫道：“男士们、女士们，看好了，给我计时。”由于做手术快，他出了很多医疗事故。他有一次给人截大腿的时候，不小心把患者的同侧睾丸也切掉了。那么还有一次做手术，他居然要了三个人的命。这个事情是怎么发生的呢？他给人切大腿的时候，患者最后因为失血过多死了。而同时，他把他的助手的2根手指头也切掉了，因为他的助手帮忙按住患者的大腿，然后他手起刀落，不小心把人家2根手指头也切掉了。一种说法是这个助手因为失血过多死了，还有一种说法是说这个助手感染死掉了。反正不管怎么样，他的助手也死了。那么还有一个人死了，是现场的观众。做手术的时候，患者发出了撕心裂肺的惨叫，那么现场有一位观众吓到心脏病发作，当场死亡了。所以这一台手术死了三个人，患者、医生的助手，还有现场的观众，这真的是前无古人，后无来者。这种事情在我们现代是不可能发生的。这些年以来，有三个最主要的技术推动了外科学的发展。第一个就是麻醉，很难想象以前没有麻醉的时候，给患者做手术那是多么的痛苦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无菌术，现在我们有各种各样的消毒灭菌的办法。同时在20世纪，我们发明了青霉素，发明了第一种抗生素。那么即使感染了，我们还有抗生素来治疗。第三个技术呢，就是输血的技术。有了输血技术，可以让我们外科医生放开手脚来干。万一术中失血过多，还可以输血来补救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。大家还想听哪些有意思的医学小故事吗？可以在评论区留言。关注我，关注派克森医生，每天进步，一点点。